我打开它，你看看哦，这样，吹到眼睛张不开的。我感受到它的风力很强。大概就是微风徐徐跟那个台风的那种差别。对，没错。嗨，我是 Casper。Hello， 我是露露。哦，讲到吹风机，应该女生特别有感，对不对？因为女生就是爱美。没错，女生在每天都需要用到吹风机。每天都用到，大概是哪些地方会用到？每天洗完澡、洗完头之外呢，然后还有外出要做造型的时候，都需要用到吹风机。做造型是类似吹那种半屏山的时候，就一定要吹风机的意思。对，当然除了半屏山之外，还有其他各种的那种造型，还有其他的 settle 方式。没错。来看今天的主角，今天主角就是这一款 Flora Infinity 封神榜的吹风机。我们很荣幸可以拿到这一台的实测哦，那我们来做新的分享。那我们也其实有跟厂商聊过，好，它这款吹风机呢，原本其实都是卖给那种美容院，有没有？那种美发或者是发型设计师哦，这种美容 Pro 级在用的。只是说他们在美容师在使用服务客人的时候，常常就会说，弄完之后，然后客人都会说：“哇，你们这一台好棒哦，哪里才能买得到？”哦，那当然，他们现在想要让消费者也可以买得到这样的吹风机去做使用，对，哦，所以很荣幸，我们就是有机会来做一些实测，跟做一些功课，来跟各位去做一些分享。那它的机身只有300克哦，300克，对，相较于很多吹风机现在其实轻很多，因为你看女生是不是像头发长啊？你像你这样就是大概半长发，对不对？没错。那有那种更长的，其实吹头发就会花很多时间。那300克大概就是一瓶饮料的重量，差不多像这样子啊，这个还更重一点点哦。你拿来看，这个实际上有没有？有，真的有没有？像实在就有差哦。有差。这样的重量其实对那种长时间要吹干那个长发的，就会轻松很多。而且啊，你知道像那个美容院的美发师，他们在帮客人处理这些造型啊，很忙，对不对？然后可能会遇到什么状况，你知道吗？什么状况？就是可能会不小心摔到吹风机或摔到配件等等的。对。所以这一款原本就是走 Pro 级的路线，所以它其实在它外壳啊也有加厚，去强化它防摔的功能跟设计。那尤其是它的配件你会发现，你看它的像风嘴这个配件，它都是用磁吸式的这样子用磁吸式的，像现在有很多手机配件不是也都用磁吸吗？对。它的后盖也是用磁吸的。对。这样的好处是不是说，像我们如果要清洁，或者是万一摔到的时候，它的这个耐用性跟那个损坏性就会降低啦，那耐用性就会提高。而它的电线也有加长过像它的电线啊是做到3米长的。3米，对，一般的吹风机其实做1.5米到2米左右。那3米长的电线，其实这样的好处就是，当我们在吹头发，在做造型的时候，这样可以用的各种角度有没有去绕啊，就比较方便，比较不会卡到或拉到那个插头。所以女生在用这个吹风机吹头发的时候，千万不要惹她生气。为什么？不然就被像那样一般的流星锤丢过来，还不会坏掉。应该是不至于啦。好，来开玩笑。这台吹风机里面搭载了马达，就是无刷电机马达。无刷电机马达的技术是比较先进的就是说它有比较小的体积而且它的那个效率值又更高。重点就是它的发热值更小那风力也更强，马力是可以达到11万 RPM 的，跟市场那个知名品牌不是知名品牌的那个高阶款是同样的能耐的哟，而且他们还有专利的空气动力技术所以它的风力真的很强。操作的部分呢，你看它这里有个液晶萤幕在这里，对，就是你在做一些设定的时候，它会直接显示在上面，让我们就是更直观的去做一个操作。对，像我是3C 控啦，我就特别喜欢这种有液晶萤幕就加分，一目了然。对，比起那个用按钮式推来推去，不知道推什么东西的，我自己更喜欢这个啦。那风力它也有分成3段，3段，强、超强、世界强。好，都很强哦。好了，反正它风力也是有3段可以选。
那温度大概其实也是有4种哦，有就是可以去做一些调配，像60度、90度、120度、140度。对哦，那像它吹出来的风啊，它也有冷风跟热风的差异哦。冷风、热风用在什么时候，你知道吗？热风就是我们洗完头是要赶快先把它吹干。没错，那热风吹到差不多干了之后，再切换冷风，它可以让头发的毛领快速去做收缩，那这样子更容易定型，而且这样子毛发会更顺畅。对，哦，那像它切换冷热风很方便，你看这里一个按钮。对哦 ，OK， 我们这样子在吹的时候，只要按着的时候，它就会自动切换到冷风，而且切换的很快。放开的时候不按的时候就是热风。当然啦，像这样的风速啊、风温啊或者冷热风的一个切换，它有很多种搭配的一个方式。当然就看你要做的什么样的一个造型，你就可以去调整成你最适合的一个状态。像女生就是最常做各种五花八门的造型嘛，就很适合用，对不对？没错。可是现在不只有女生会爱做造型，好吗？现在有很多男生非常爱漂亮耶。男生吗？没错，现在男生出门都要这样子吹啊，各种角度。好像也是哦，但是我大 Casper 本人就是比较阿宅啊，我比较邋遢。好啦，但是像这种吹风机，它还是有好处，对，就是至少风力强，吹得快，容易干。我可以洗完头发赶快吹一吹之后，赶快去追剧或玩游戏，这也是一个好处啦。所以对科技直男也是有它的吸引力存在。没错，也是有一个吸引力的。很多人挑吹风机呢，应该都会注意说它有没有负离子哦。负离子的作用就是可以保护发色跟滋养发丝。而 Infinity 风神榜呢，它就是有搭载1万级负离子的发射量哦。那当然说了再多，不如我们来实际体验看看。那我现在已经吹完头发了，觉得如何？可以摸摸看吗？可以。这个有那个水嫩哦，滑顺的感觉有没有？对啊，对，就是我自己。你的体验如何？我自己体验的感觉就是吹完之后，就是头发还蛮光滑的，而且很顺，然后也有光泽。对。那重点是呢，它很轻，所以我在吹的时候就不会觉得手很酸，而且呢，因为它的风量还蛮大的，所以只要10到15分钟之间就吹完了。有比你之前用原本那一台还要快？有啊，因为之前那台比较重一点，然后再吹，其实我吹的很不想吹了，所以就。你之前是不是买什么杂牌？那台其实也是知名品牌，好吗？OK， 好，对，所以你真的觉得用起来的那个柔顺度有觉得说，你觉得它有符合你的预期吗？还是有符合我的预期，就是我觉得还不错，绝对不会失望，不会失望。我真的摸起来是很顺的啦，像那个广告词不是放下去然后会丢掉下来，真的会掉下来。那其实呢，这台呢 Infinity 风神榜也有非常多的小巧思在里头。哦。那第一个呢，就是它的安全锁功能，因为像是呢，我们在那个什么吹头发的时候，可能手握把的时候呢，怕会误触到，然后调整它的风量或者是温度。那所以我们使用安全锁之后呢，它就可以固定在那个风量以及温度。哦，真的，这真的很方便。对，不会吹被人调太高，我就对，不用担心这个意外。第二个巧思呢，就是它的一个清洁功能。那其实呢，我们在吹风机使用的时候呢，都必须要就是固定时间清洁。那很多人都会忘记清洁它。没错，很多人不知道要这件事情。对，那其实呢，它的话就是冷风键长按3秒之后呢，原本顺着吹的吹风机，那它的风会往这边倒着吹。那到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拔掉，然后用它附的小刷子把它那个灰尘给清掉，这样子才不会造成机组故障。第3个巧思的部分呢，就是它会有一个搭载智能晶片。那它的智能晶片就是会告诉你说，我们每使用40小时的时候，就必须要清洁。那它这里也应急荧幕就会显示888。那你到时候就要记得去清洁它。对。提醒你要去做清洁，那这样的吹风机就是可以让你使用的更久。对，而且呢，如果它的机器如果发现一些故障问题的时候，它应急荧幕也会一样会做显示。它手册会跟你说它显示什么样的符号的时候，就可能是哪里出问题。那有这样的一个应急荧幕，我们就会更容易知道说，它的故障的原因是什么，让你更容易去排除。露露，所以这款吹风机真的跟我们之前在外面会看到的吹风机的内容有一些不一样，对不对？对，
因为它除了就是第一眼因为外形非常吸引我，就是一体成型之外，然后再来我觉得独特的磁吸式设计让我觉得很方便，然后自动清洁也很棒，不用说担心卡灰。那再来就是它的风量跟它的那个温度部分、易经的部分都是还不错的一个产品。它真的，它在整体的功能还有设计上面，我觉得真的有它的独到之处啦。就是跟一般我们看到的消费型的，就是给消费者用的一般的吹风机产品有点不同。对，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要跟美发师一样 Pro 级的话，有没有？对，你就可以考虑这个 Flora Infinity 风神榜吹风机。那当然我们的影片介绍内容里面它也有那个连结就是有它的产品页面了。如果你对这个产品有兴趣的朋友，你可以点进去看看。那如果他们有优惠，那你又有兴趣喜欢这个东西，那千万不要错过。OK， 好啦，那除了这一次我们接到这个算是心得体验分享的一个机会，很难得到这个惊喜之外，我们还有另外一个惊喜是要给大家。什么惊喜？就是抽奖。我快要可以去玩直播带货了。这个也是厂商要给我们很幸运啦，他愿意给我们的观众可以有这个抽奖机会去得到这2个产品也是 Flora 的。这个是这是什么东西？这个是我们的离子夹，常用的，女生可能外出夹刘海啊，或是平的离子夹，就是那个俗称什么电棒烫的那个东西，对不对？跟电棒烫不太一样。这不是吗？是。原谅科技直男，我们看起来在我们眼中看起来，这美容用品都是一样。所以它的好处是可以干嘛？它就是可以整理刘海，有一个小小的外弯，然后还可以让头发平顺。好，我们就是有2组要给观众抽奖你只要订阅我们的频道，还有留言留下你对我们这一款 Infinity 风神榜吹风机，你觉得它最吸引你的优点是什么？当然活动的内容可以详情请看我们的影片内容介绍。对 ，OK， 那记得要去参加这个东西。很不错，我也要去参加。我头发这么短也夹不到，所以一定是问女生。你要参加的话，你就要跟我们所有的观众一起竞争。我们是公平公正。好了，那今天到这里，那也想说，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喜欢我们的介绍，可以支持我们，订阅我们，开启小铃铛，